摸的。现在先挂2颗小玉米守一下，看有没有大鱼咬钩。刚才有口没打中，继续。后面挺久没口了，刚刚那口应该是小鲤鱼咬的，好近啊！开了料，还是用这个西部风共同富鱼，这头挂钩，剩下这一点加老坛维他米红葱味的，小杂一点。搓成团，老规矩，抽3头就行了，定点打窝。风好大，我在后面用伞挡住，可以挡一些风。这是新衣服，好容易脏啊！我问我女儿搞了一副袖套，讲究着用，要不然搞脏了很麻烦。老是下雨。OK， 不要笑我啊！开钓小撮饵，短直线，铅皮轻微触底，用的还是4.5米的卧顶王者神剑。昨天下雨没来，好冷。今天也冷，早上1度起不来，现在1点钟了，下午1点钟了，3度啊，好冷哦。本来想带炭过来的，但是想了一下，要是烤火的话会影响我提竿的速度。我去，浮漂都没拍到嘞，就上鱼了，太猛了！真好，哇，这匹马漂亮，开张开张。小的，哈哈，又中了，又中了，鲫鱼，哈哈，过瘾啊！钓了1个多小时，手已经麻完了，有口就不怕。来，来，这条有手感，有湖这条不错，这条可以，有湖这条可以，有湖好猛啊！这条不错，大鲫鱼，有湖有湖！我去，又是鲤鱼，丢你公乖你！我还以为是大鲫鱼嘞，这么猛，这感觉太爽了！哇塞，还往下钻，还往下钻！美女，哟！能跑，过瘾！哦，哇，鲤鱼好肥啊！来，小顶漂，鲫鱼，
来，又重又重，鲫鱼，小顶漂，来吧，鲫鱼，来，嘿嘿，又是鲫鱼。来，小鲫鱼。现在4点50分，好冷啊，刮风，这手已经伸不直啦，冻僵了，顶不住了，收摊。钓了4个多小时。这条鲤鱼太小了，放了。漂亮，金黄色的。回家。这种小不点拿回家喂猫，猫好久没吃鱼了。喵，喵，喵。对。还有2只嘞。保护。来，那，哦，哦，来，抱过来，看，来，冷不出来的保护，好多小鲫鱼，啊，过来，过来。有鱼，快点来！是不是冷啊？怕冷啊？老二感觉像鲤鱼一样，来吃一口就跑了。